各位领导，各位人事部的高级长官，今天呢，想利用这么一个大概10分钟以内的机会，为各位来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大客户解决方案的销售心法的一个课程的大纲的一个介绍，以及讲师的一个自我评鉴。因为我们大部分都没有这个机会，大家面对面的一个交流，所以呢，想利用这机会为各位介绍一个21世纪一个非常重要的课程。那么接下来呢，我想为各位报告一下，就是在这个课程大纲里面，我们包括哪一些内容。那么我薛老师有15年的这个大型客户经营管理经验，以及有10年在大中华地区担任销售的工作，所以呢，我觉得我是一个非常合格以及合适来传承这个课程。我个人呢，在目前为止，从2008年开始呢，已经开始全职在做教育培训的工作。我的教育培训的工作内容呢，包括就是说有关于销售主管和销售人员的方法论和销售管理，以及企业谈判力、简报方面的一些课程，以及组织员工人力评量和顾问服务，还有如何提升企业跟员工的高度生产力。那么下一页，我想我们在讲这个销售管理这个方法论的时候，非常重要的概念，也就是说，我们要非常精确的去掌握到客户相关所有的资讯。那么掌握这些资讯是来帮助我们做出策略的判断和资源投入的使用。那么这些证据，它必须基于一个先决条件，就是它必须要有证据。所以呢，这正符合我们至圣先师孔子说的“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是知也”。也就是说，任何东西我们一定要能够明确的了解、明确的证据，我们才能够是真实的知道，否则我们就当成是不知道。因为知道与不知道，对我们而言，它都是知道的一个重要的环节。我们谈到这是一个销售管理的一个方法论，在这个方法论里面呢，我们希望这个课程能够达到几个重要的目标。第一个事情是帮助我们的销售团队建立整个销售正确的观念和态度。第二个，它能够帮助我们整个企业，我们的销售部门能够提升业绩和销售的一个效率。第三个，它能够让我们去真正去认知、去了解到客户的这个购买行为是什么样子，他的购买风格，让我们是不是能够非常快速的去贴切到客户整个行为模式，而达成销售最大的效果。第四个，我也希望让我们销售团队能够得到一个最先进的整个销售流程是长什么样子，能够产生一个新的见解，一个新的一个世界观。在我们这次的课程1天的课程7个小时里面，我们包括的内容呢，包括了什么要有个正确的销售思维，还有销售流程它究竟长什么样子，还有整个销售过程之中都是像跳探戈一样，我们跟客户的亦步亦趋一个互动。比如说，我们如何利用一个有效的沟通技巧，达到收集资讯最有效的一个方法。然后呢，我们是不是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课程，能够有效的去实现，让这样的一个观念能够建立在我们整个团队里面，变成我们以后销售的环节的一部分。当然，最重要的事情是说，销售人员他必须要很明确、正确的销售态度。有了态度，这些事情就会在一个正确的架构里面，它像是一个循环，会越来越累积更大的能量。好，那现在大型客户 B to B 的销售团队，他面临到什么样的挑战？第一，高层主管、中层主管和承办人员，大家彼此碰到的问题不一样。高层主管最在乎的是我们企业如何有创新的一个思维，所以我们如果不能够去满足高级主管
所谓的这些领导人想法，那么我们就很难成为他长期的一个顾问。第二个，客户所想的事情跟销售团队想的事情往往不一样。客户想的是价值，销售团队想的事情是在最短时间之内用最有效率的方式达成销售的实力。这跟客户的想法会一致吗？第三个，当大家差异化都不是这么大的时候，我们如何能够达成销售的实力？是不是就是谁最能够快速的取得客户的信任，谁就能够达到所谓的销售的终极目的，也就是成交。第四个，公司不断要有核心产品的开发，透过市场行销，透过销售的战略，我们怎么样客户来买单？第五个，我们如何把客户的服务做到一个淋漓尽致，让口碑式的行销能够替我们说话，让我们能够产生更多新的客户。第六个，卖产品的利润自古到今5%、10%，如果能够提升服务本身的产值，我们是否能提升利润？最后一个，内部的资源就是这么多，在这么多的经济竞争的这个压力之下，我们如何让人的产值发挥最大？这就是我们现在整个的所谓的 B to B 的销售团队面临到客户与我们本身的最大的挑战。我们经常被邀请去参加客户的所谓的建议书邀请，好，我们叫做在这个 RFP 的阶段，好，或是客户找我们去做一个 demo， 去做一个演示，好，或去做一个这个简报，好，我们去了还是不去？各位领导，各位长官，去了，我们了解客户多少？不去，我们有多少机会在那边等着我们？我这边要跟各位报告一下，整个销售管理的流程，它的主要目的，它在帮助我们去掌握客户的信息，掌握客户相关的资源，包括预算，包括客户想执行的时间。这些讯息如果有，我们才有这个资格去竞争一个案子，不是看到 RFP 或是接到一个电话我们就出发，因为很有可能客户只是在收集简单信息，或是客户在找我们去做比榜的动作。那么在这个冰山呢，这是一座冰山，冰山的下面有很多事情是我们要去确认，谁在主导这件事情，他们想怎么样去选商，他们为什么要起这个项目？这些事情如果没搞懂，请问一下各位领导、各位长官，我们如何能够去掌握一个案子它销售的确实性呢？每一个销售人员都有他的销售风格，我们叫做行为模式。可是我们的销售风格，我们自以为是的专业素养，跟客户的想法也不一样。客户他是也有他的购买风格，也就是说他购买的习性，他的价值理论。如果我们能够把客户的购买风格跟我们的销售的行为模式能够结合，我们会不会创造一个双赢的境界？能不能？好，这是一个问题。那么这件事情也是我们如何在快速时间之内能够取得对客户的信任。这张图它其实是一个心理学的图形，它很有意思。我们常说，有些事情是我们能够控制，有些事情我们能够影响，包括我们能够找客户帮忙我们去影响客户，协助我们收集资料，或是我们去影响我们的内部团队，让他们跟我们站在同一条船上，一起为了这个项目努力。还有些事情是我们关注，可是我们无能为力。什么意思？譬如说，最近经济环境不是特别好啊，最近发生了这个中东的危机，这些事情它可能影响到我们案子，但是我们无能为力。所以这件事情代表什么？它是说，我们要发挥我们的力量，让我们的事情，让我们跟客户的互动能够为我们所控制，增加它的程度。那么我们也希望能够影响到客户或影响到团队，让我们同心协力的为案子努力。也就是说，我尽量能够扩大我控制或影响的层次，
让这些可能会影响到我们的这整个的业绩，但是我们却无从控制的项目，怎么样让它影响达到最小？这样子我们才能够达到销售效果。而销售管理方法论，它的目的就在帮助我们扩大控制圈，扩大影响圈，而让这些所是不能控制的这个领域能够缩到最小。身为一个提供客户解决方案的公司，我们家一定有产品，我们一定希望产品能够发挥最大的效果，也就是我们把它称呼为这个解决方案。也就是说，我们希望在产品方面能够增加更多的服务，去解决客户的痛。那么，但是对客户而言，客户怎么看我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家最多的就是产品。那么，当我们跟客户谈我这个产品有这么多的优点，有这么样多的这个所谓的功能的时候，客户会跟我讲，他说，你们的公司产品的确是不错那是不是麻烦你能够跟我们这个 IT 部门沟通一下，交流一下这件事情不要来烦我的业务主管了，也不要跟我们高级主管谈，我们就只能够在非常低的层次跟客户互动。那么，当我们能够了解客户的痛，各位，了解客户的痛不代表我们会赢案子。我们如果把这个痛的影响力能够找得到，痛影响力，痛影响，痛影响，让它扩大到这个痛变成是整个公司所关切的议题。也就是说，如果我能够去发掘客户的痛，客户这时候定义我们，他会说：“哎呀，这个公司的确懂商务，的确懂行业。”那么在这个情况之下呢？这个公司我们每次有需求要找他们聊聊，也就是说，可能持续与我方保持什么联系不一定，可是却有机会，因为我们已经是发掘客户的痛，然后提供解决方案的人。但是在这个城市，我们碰到的都是某一个部门的老总，譬如说是人事部的老总、财务部的老总，或者是说这个商务部的老总我们对于碰到这些所谓 C level 的人，完全没有办法。为什么 ？C level 的人并不管这些痛，他管的是公司的方向，如何让公司有差异化、有竞争力。他管的是什么？管的是创新。我们如何能够走出一条路创新，或是我们如何能够开发一个更大型的所谓的大客户？他关心这个，而不是关心内部的痛，也不是关心他管理什么产品。所以，当我们的销售团队能够跟客户谈到一些策略，告诉客户他所不知道的问题，或是帮他找到一个他将来的可能商机，他会有兴趣。当他有兴趣的时候，他会交办。他说：“这个公司看起来他们很有概念，他能够帮我看到我过去不能看到的一些方向或机会，所以呢，多找他们来聊聊。”会征询我们意见。如果当上层的人对我们有这样的一个信赖，下面的人，各位长官，你们觉得下面的中级主管或承办人员，他对我们的态度是什么？因此，我们要走的就是一种顾问型的销售，而销售方法论能够帮助我们按部就班的一步一步走到这里。好，做个比例给各位老总、各位长官做个报告。产品型的 sales。在整个平均起来，在整个业界，有90%的人都是能够卖产品的。他们可能是年轻、有概念，是喝过洋墨水的，这些他们能够把产品说得非常非常清楚，功能规格讲得很棒，占90%。能够跟客户发掘客户的痛，解决客户痛，变成是解决方案提供者的，是剩下7%，97%。顾问型的 sales 在整个业界里面不到3%。要找到差异化，我们要找的就是让我们的团队变成顾问型团队，而不是变成是能够去卖解决方案或卖产品。我相信各位老总、各位长官应该能够认同我讲话的一个方向。我们的目的要培养我们的团队走到这条路，这是唯一的一条路，它并不是一个我们有很多选择的。只要对大客户经营，我们要找到差异化，透过创新来着眼，就能够跟 C level 达成一个有效的共识。
各位长官、人事部的主管和各位老总，我相信这10分钟左右的一个介绍，主要目的是告诉各位整个大环境对销售人员、销售团队的期待，以及告诉我们说是现在他们面临到很多的挫折挑战，我们如何能做到这一点？如何能够帮他们解决，协助他们走上一个康庄大道？条件是说，必须给一个有效的方法论，配合一些行为式的销售，冠以正确的态度和正确思维，我们还有机会。这是今天我所要陈述的重点，也希望各位老总、各位长官能够支持我们，让这堂课顺利圆满执行。谢谢。